安省省警透露，死亡的雀鸟数量在5000至6000只之间。尸体在华沙加沙滩社区以北大约3公里长的湖滩上被发现。联邦及安省政府官员相信，这些雀鸟是误食了含有肉毒杆菌素死亡的鱼而中毒死亡。安省自然资源厅官员已经对这个现象进行跟踪和调查。自然资源厅厅长2个星期前就曾经表示，在某些时候五大湖区发生大规模野生动物暴毙的情况并不罕见。每年五大湖区都会发生小规模的动物因为肉毒杆菌中毒而死亡的事件。最近一次的大规模死亡事件是在2007年发生在安大略湖地区。但是这一类死亡事件和人类的病毒无关。警方提醒当地的民众要保持警惕，照顾好儿童和宠物，避免他们接近死亡的雀鸟。 WOW TV 雷智毅报道。